花费3273，总共购买了14款市面比较火的挂脖风扇，一起来体验哪款更好用。首先是价格上，最贵的是1791元的瑞舞挂脖空调，最便宜的是57.8元的米卡凡挂脖风扇。价格上确实对比就很抽象，当然瑞舞的重量确实对得上它的价格，足足553.5克，就是带着有点费人。其他几款的重量，图拉斯、安柏希、速乐、极速、卡斐乐、酷萌、绿帆、苏宁易购的289.1、276.8、251.7、240.8、238、234.1、218.4、185.3克。最重的瑞舞、邦克士、特扣553.5、396.8以及294.7克。最轻的米卡凡、创轩、蕉下180.2、161.6、95.4克。其次就是风力，使用风速测试仪测试了每款风扇的风力大小，结果如下：蕉下、速乐、创轩、图拉斯、酷萌、安柏希、卡斐乐、特扣分别是3、2.9、2.7、2.3、1.7米每秒。瑞舞最大档2.3，最低档位却测不出风速，而散热口的风力都有1.3。风速最大的苏宁易购、极速、米卡凡、绿帆3.8、3.6、3.5米每秒。瑞舞虽然可以测心率泄氧，能放歌，不过风力上不太行，其他都还可以。挂脖风扇在使用时离耳朵会比较近，噪音的大小也比较重要。用分贝仪实测了每一款风扇的噪音，结果如下：创轩、卡斐乐、安柏希、特扣、图拉斯、极速、酷萌噪音分别是78、76、75以及70分贝，偏高的绿帆、苏宁易购、速乐83分贝、80分贝，偏低的瑞舞、米卡凡、蕉下在69、68、67分贝。选择挂脖风扇就是因为挂在脖子上使用，能够解放双手，在使用风扇的同时还可以用手机拍照聊天，因此挂脖风扇的便捷性就比较重要。如果太重太大，不仅累人，而且不方便，特别是和脖子的接触面积比较大，就非常容易积汗。而蕉下、极速、苏宁易购、米卡凡设计的就比较聪明了，很细的硅胶或绳子连接挂脖的位置，减少接触面积，就可以减少出汗的问题，重量也会减轻不少。苏宁易购、米卡凡这两款还可以折叠放进口袋或者包包里，携带上比较便捷，不可折叠的就比较麻烦，不仅体积大，没电了还要手拿着不方便。也实测了每一款风扇的续航结果如下：图拉斯、酷萌、瑞舞、蕉下、创轩、苏宁易购、特扣、速乐，续航时间分别在2小时54分、2小时半、2小时20分、1小时半、1小时16分、1小时13分、45分的。电池容量1-2万的安柏希、卡斐乐才只坚持了1小时半、2小时半，这里严重怀疑他们电池虚标。前3名分别是绿帆、极速、米卡凡，4小时46分、3小时半、3小时。这次测试的14款风扇，所有的数据也汇总成了表格，需要的可以暂停观看。综合来看，比较推荐的是米卡凡的挂脖风扇，体积做到足够迷你的同时，还可以折叠，放进口袋或者包包里，使用比较便捷。最大3.5米每秒的风力也不弱，噪音控制的也还可以。再结合整体的价格来看，性价比上还可以。如果视频对大家有帮助，在这里求免费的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